大家好，我是邱平，我现在来到了陕西的宝鸡。来到陕西，帝王陵是不得不提的一部分。之前我们也去看了很多，像李世民的、武则天的、刘邦的、汉武帝的。因为在陕西这些帝王陵太多了。今天呢，我们也是看一座古墓，它跟秦始皇有关，是秦始皇的祖宗。这一座古墓啊，创造了中国考古的很多历史啊，5个之最。它是中国迄今发掘的最大古墓，也是中国自商周以来发现殉葬人数最多的一个墓葬。地宫内的棺椁是中国迄今发现时代最早、等级最高的葬具。里面的墓碑呢，是中国最早的墓碑实物，是墓碑之源。同时呢，这座墓葬里面出土的石磬是中国发现最早刻有铭文的石磬。从而说，这座古墓呢，打破了很多历史。有这么多创造，主人呢肯定是身份不一般，他就是秦始皇的一个祖宗，也算是秦国从上启下的一个人物。墓主人是秦景公。这座古墓呢叫做秦公1号墓，现在是位于陕西宝鸡的凤翔。如果是按照春秋那个时期的话，这里呢属于秦国都城雍城的范围之内。春秋战国时期，秦国曾在这个地方建都了293年。很多人说秦国的都城不是咸阳嘛？咸阳那个时期是商鞅变法之后。不过呢，它很多宗庙还是在老地方，特别是后面秦始皇成年加冕也是在雍城举行。这个看过一些影视剧，大家知道，当时秦始皇要加冕的时候，有人造反闹矮，说的里面就有一个雍城。这个地方做首都长达293年，那么秦国的历代国君他去世之后，就埋葬在这个都城附近，被称之为秦公陵园。我们今天看到的秦公大墓是陵园中最早发现、唯一发掘的最大墓葬，从而称之为秦公1号墓。这座墓在影视剧中有一个原型啊，当时的是秦王墓，大家应该看过那部电视剧，好像是叫《墓道》吧。当时讲述了这一座大墓。现在呢，我们去这座大墓里面看一看，到底有什么特别之处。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座地宫，这样看起来是不是非常庞大呀？可能很多人没见过帝王墓的形式，它这个只能称之为诸侯国啊一个国君的墓葬。在陕西可以看到很多封土堆形式的墓葬，经常会说甲字形、中字形或者亚字形。我们现在就来看一看这些墓葬形式。其实中字也好，甲字也好，它是跟墓主的等级有关。级别最高的是天子之治，这个被称之为雅字形，一般就是有4条墓道，东南西北。那么也可以称之为是一个10字形啊，这是一种说法。然后中字形呢，就是知乌侯、知归诸侯级别的2条墓道，一般呢是东西。在秦汉时期以及之前，墓的朝向啊，一般是东西走向。甲字形、大夫之形就级别更低一点，我们经常说天子驾6，诸侯驾5一样的性质。还有一种呢是这种长方形，就是更低一点的级别了。因为在那个时期啊，你什么墓葬都是有明文规定的。刚刚我们介绍了一下，在那个时期墓葬有什么形式。这个秦公1号墓呢是呈中字形，全长300米，东墓道长156米，西墓道长84.5米。那边的那个就是西墓道啊。我们现在脚下站的是东墓道，墓室呢长59.4米，宽38.8米，深24米。就是这个下面这个长度呢是将近60米，宽的话将近40米。那么为什么东墓道会更长一点呢？西墓道会更短一点呢？首先我们就得介绍一下，在那个时期，墓葬一般是坐西朝东，这有2个因素。第一呢，我们经常说的日出东方，紫气东来，这个可能就是墓葬
坐西朝东的原因。还有一点呢，是当时秦国它地处西边嘛，我们说陕西也是常说的陕县以西，那么它要东出，这是历代国君的夙愿，那么他就把墓设成坐西朝东，把墓道弄长一点，大概是这种说法。包括我们如果去看西汉的帝陵的话，刘邦的、汉武帝的、汉景帝的、汉文帝的，基本上也是坐西朝东，紫气东来是一个因素。还有一点呢，是当时他们的首都在长安，在东方呢有很多那个诸侯国，就是刘邦称帝之后，把他的子孙很多的封在东方，就是以前的齐、楚、燕这些国家，把墓设成坐西朝东，有震慑东方的一种意思，这就是他墓葬的一种形式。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他墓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中间呢就是主椁室，然后在旁边大家看到没有，有很多格子，有一些呢是有盖的，有一些是没有盖的。有盖的就像这些地方是箱子，叫做箱巽，而没有盖子的叫匣巽，这就是殉葬的，等一下我们再说。然后在这个里面呢是主椁室，它也是我们迄今发现为止等级最高的一种墓葬形式，黄肠题奏应该说是迄今发现最早的。黄肠题奏大家应该听过了，黄肠题奏是主椁用那个柏木垒砌而成的长方形木屋，东西长14.4米，南北宽5.6米，高5.6米。内部呢分为前后两室，你看就这里，这个是主室，然后这个是后室，仿照墓主生前前朝后寝的建筑国籍设计。就是说这一块大一点的是这个秦景公会见大臣的，然后后面小的呢是他休息的地方。一般陵墓都是这种前朝后寝的形式。在封土堆形式的墓葬，前朝后寝直接是在这一个范围。如果我们去看明清的帝王陵呢，它就会有一道门，因为明清的帝王陵整体来讲的话是非常长的，从起点到地宫有些可能1-2公里，它就分了很多建筑。而这种先秦时期，包括春秋战国还有秦汉时期的墓葬有点区别，它基本上都集中在这个地宫里面。黄肠题奏相信大家经常会听到，但是很多人可能没有见过刚好前段时间呢，我去看过一座黄肠题奏的墓，今天就刚好趁这个机会给大家展示看一看。黄肠题奏是中国古代的一种陵墓葬式，始于上古，多见于周代和汉代。我们现在看到的大部分黄肠题奏的墓葬呢，都是属于汉朝时期的。这座墓呢，完整的算起来就是属于周代时期的，只是说我们称呼不一样。汉朝以后就很少再用，一般这种葬式呢都是属于帝王级别的，或者是帝王同意的才行。黄肠题奏一名最早是见于《汉书·霍光传》中，同样的霍光这个人相信大家也非常熟悉，他是霍去病的弟弟，后面是汉武帝指定的辅政大臣，他拥有废立皇帝的权利。后面在他去世之后，汉宣帝感念他的功绩，特意下旨让他的陵墓结构用黄肠题奏。根据汉代的礼制，黄肠题奏与子宫、便房、外肠椁、金缕衣等同属帝王陵墓中的重要组成部分。也就是说，黄肠题奏在汉朝之前跟汉朝其实还是有区别的。我们经常说的金缕衣基本上是汉朝的才有，在汉朝之前呢，可能就很难看得到了。说了这么久的黄肠题奏，那具体是指什么呢？大概就是说，在椁室四周用去皮的柏木，并且是四方的柏木堆砌而成的框形结构。这些柏木通常呢呈淡黄色，被称之为黄肠。而题奏呢是指木头的一端指向内向，形成坚固的结构。说的再通俗一点，就是我们平常说的一个棺材放在一个位置，
然后在四周呢用柏木堆砌成一个房屋，这就是我们常常说的黄墙题奏。这种结构呢不仅美观，而且坚固，同时呢柏木又有很强的防腐效果，这就反映了古代中国高超的木结构工艺。你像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一座完整的黄墙题奏墓，是在江苏的扬州。这是一座西汉时期的墓葬，不光是黄墙题奏，还有金缕衣。特别是这一座墓，它这些木材不是用的柏木，而是用的金丝楠木。这个估计是现在迄今发现的唯一一座。这些木头明显的看得出来是非常粗壮，按照考证，每一个木头的时间大概是有2000年。这座墓离我们现在有2000多年，也就是说这些金丝楠木到现在已经4000多年的历史了，也是比较少见的。我们刚刚说了，黄墙题奏大体呢相当于是一个房间，正中间就是棺木。在那个时期讲究视死如是生，他生前有什么待遇，死后一样是有。从而呢四周有很多小房间，用来放金银财宝的，放酒的，放马车的等等，就是生前他有什么东西，在死后呢都会有。我们看到很多古墓葬是这个道理的。在明清帝王陵看到的就是各个耳室，这就是黄墙题奏。我们现在看到的基本是西汉以及之前的，西汉后期已经越来越少了。这主要是由于它制作工艺复杂，使用的柏木数量庞大，后面呢随着柏木资源的减少，这种陵墓结构呢就慢慢的没有了。在西汉后期就开始被石质的黄墙所代替，就跟我们说的金丝楠木一样的。到了清朝中后期，金丝楠木就已经很少了。可以说这一座墓的黄墙题奏棺具是中国迄今发掘周秦时代等级最高的葬具。言归正传，我们继续来看一看这一座秦宫1号墓。在这个地宫里面还有一个比较独特的，就是可以看到这里写了一个墓碑，在南北两侧都有啊。它这个墓碑呢也是中国现在发现最早的墓碑实物。我们去一个墓经常会说有墓碑写的主人是谁，基本都是石刻的。那其实按照资料记载，这种石刻的墓碑基本上是在唐朝开始出现的。在唐朝初前基本上是属于墓碑，木头的木啊，从而说那种呢很容易损坏，导致呢在唐朝之前的很多墓啊不好确定主人的身份。那么在这个秦宫1号墓里面就发现了完整的墓碑，总共是有2个，它分别位于主椁室的南北两侧，是最早的墓碑实物。继续来讲一下这座地宫。刚刚我们说了，这个下面有很多格子，那些呢都是殉葬者。秦宫1号大墓总共呢是有186名殉葬者，有王公大臣或者一些奴婢侍从，基本上也就是算是主人生前陪伴他的，那么在死后同样是陪伴他的。那么这些殉葬的有些可能是自愿，有些呢可能是强迫的。那么这些殉葬者分为2种，刚才我们也说了，一个是叫做香殉，共72具，围绕在椁室的四周；还有一种呢是匣殉，共96具，是在墓室的四周。越靠近的话，可能就是秦景公比较器重的人，或者是身份稍微高一点；靠近远一点呢，是他的那个奴婢等等。这个就是有盖子和没盖子的区别吧。这座墓呢，也被称之为最恐怖的大墓。说真的，一般人站在这个地方，听到这么多殉葬者，肯定会害怕，腿都会打哆嗦，我心里都有点紧张。我猜想，很多殉葬者他是被强迫的。秦国的这种殉葬制度呢，是根据商王朝的遗风，因为那个时期还是属于奴隶制社会嘛。它在当时的诸侯国殉葬规模比较大，持续时间呢也比较长，总的来讲有300多年，是到了公元前大概383年秦献公的时候，他停止了这种殉葬制度。为什么呢？有几个原因。
因为一个勋章制度呢比较残忍，遭到很多人的反对。因为那个时期属于从奴隶制社会向封建社会过渡，很多人都反对嘛。因为那些人肯定不希望自己能够勋章了。还有一点呢是秦国啊一直想东出，他当时是偏西陲嘛，那要东出国家要强盛，必须是靠人才。那当时的王公大臣在国君去世之后，你如果勋章，那么人才就会断层，又要去重新培养，那这个肯定是会导致国家一直强盛不起来的。那么在当时秦献公的时候，他就知道这个勋章的弊端，从而呢就废除了。从那个时候开始，秦国的实力啊就慢慢的上升了。那么取消了那个勋章制度怎么办？因为作为国君，他生前有很多人服侍，死后同样有很多人服侍。这个时候呢，这陶俑就出现了。我们最熟悉的就是秦始皇的兵马俑，就是以陶俑的形式代替真人殉葬，这个也是当时社会的一大进步啊。从春秋战国时期，殉葬制度呢，基本上是慢慢的在各个诸侯国取消了。后面又到了明太祖朱元璋，又重启殉葬制度，从而说朱元璋在历史上评价还是有很多争议的。最终呢，这种殉葬制度呢是在朱祁镇那个时候取消了。这一座陵墓呢，是我们迄今发掘最大的一座古墓，相当于是帝王级别了。那这样大的墓，当时陪葬品很多，不过呢，同样也是遭到盗墓贼的盗掘的。你像我们经常会说的汉墓十室九空，在秦汉时期那些墓葬啊，其实很容易被发现的，因为都是有一个巨大的封土堆在那里。这一座陵墓也创造了一个记录，在考古发掘的时候发现盗洞247个，可以说是迄今为止发现一座陵墓有盗洞最多的一个。可以想象得出来，这座墓当时陪葬品一定是很丰富的，或者是说位置很好，风水很好，才会吸引这么多盗墓贼前来。这座墓呢，从汉代就开始盗掘，唐宋时期最为严重。尽管说有这么多盗洞，后面在考古发掘的时候，还是出土了很多文物的。在这里有一些仿制的文物展示，大家认得出来吗？前方那些是编钟，大家都应该见过，而这些呢是石磬，我们敲一下，这是允许敲的，因为这里展示了，这也是一种音乐的编器。那么这个墓葬，这个陵墓里面，我们说的最后一绝一坠就是这个石磬。大家仔细听一下，你敲这个位置，跟敲上面声音是不一样的。我对音乐不太懂啊，大家如果懂的人应该能听得出来。这也是中国发现最早刻有铭文的石磬，最珍贵的是上面有文字，多达180多个。我们确定墓主人是秦景公，就是根据这些文字推断出来的。旁边这些是编钟，相信很多人都见过。不过我们看到的大部分是复制品，在很多博物馆或者景区都会展示一些编钟，这些基本上是先秦时期那些墓葬出土的。在当时我们说讲究贵族，他们生活呢比较腐化，比较奢华，经常呢会有这种节目表演，那么这个乐器编钟是必不可少的。我们来听听声音呢，声音都是不一样的，每个都有它的独特的地方，而且呢回音都比较久。最有名的编钟是我们现在在湖北省博物看到的曾侯乙编钟，那个是国宝中的国宝，好像是从出土到现在只演奏了3次，原版的3次啊，复制品可能是有比较多次，这些都是复制品啊，原版不可能放外面了。它这个声音比刚才那些石磬更好分别，每个都不一样。像我们刚刚说的那部影视剧中讲究这个
秦王墓，就是这个秦宫1号墓里面，最开头就是讲的这个编钟被一个村民发现了。其实很多时候啊，这些墓葬文物呢，都是村民发现的。因为在陕西这个地方，关中是我们中华文明的一个发祥地，有很多古墓，以及一些以前的宫殿被损毁了，文物呢就埋藏在地下。我们经常会听到某个人建造房屋，发现了一些文物，或者去放羊，掉入到一个山洞，发现了等等。这也恰恰证明了我们国家历史文化深远，底蕴深厚。那么这一座秦始皇祖宗的地宫我们就差不多看完了。不知道秦始皇的地宫会不会跟他有相似之处啊？因为正常来讲，在那个时期陵墓呢是一脉相承，可能秦始皇的地宫会比这个大得多得多，不过大体的一些布局可能还是非常相像的。那这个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大家，我们下个视频再见。